你如果不想开刀，打鼾有救吗？在手术前通常会考虑这4种方法。第一，改变生活习惯，戒烟、戒酒、减重，以及减少使用帮助睡眠的药物。第二个，改变睡姿，从仰睡、趴睡改成侧睡，能够减少呼吸道阻塞。第三，使用鼻喷剂，但是呢，鼻喷剂只能改善鼻子通畅的问题，但不能真正解决深层打鼾的问题。第四，使用辅助用具，戴止鼾牙套对一些中度患者是有帮助的，或许是使用正压呼吸器。正压呼吸器虽然有效，但第一个贵，第二个吵，第三个不方便，第四个枕边人的观感也不是很好。如果你戴不住呼吸器，又怕传统的手术，有没有更轻松的选择呢？我是陈俊博医师，下一集为你解答。你的健康我来守护。